你相信这个世界上有灵异事件吗？欢迎收听由怪谈传说为您演播的惊悚故事。新竹马偕医院伫立在城市的异域，白日里熙熙攘攘，病患与家属的脚步匆忙，医护人员的身影穿梭不停。可一旦夜幕降临，这座医院便仿佛换了一副模样。冷白的灯光洒在空荡的走廊上，显得格外刺眼。空气中弥漫着消毒水的味道，混杂着一丝难以名状的寒意。你准备好看完这个故事了吗？医院的旧楼是少有人愿意提起的地方，那里墙壁斑驳，电梯时常故障，走廊尽头的灯光总是忽明忽暗。更令人不安的是，关于那里的传闻，几乎每位资深员工都听说过镜中人的故事。千万不要在午夜时分盯着镜子看。为什么？新人总是忍不住问。因为你可能会看到不属于你的东西。老员工的回答通常模棱两可，却让人心头发紧。据说那面镜子是医院旧址搬迁时遗留下来的古物，它原本属于原住民的祭祀场地，被误认为普通物品搬进了医院。自那以后，每隔一段时间便有人声称在镜子中看到奇怪的影像，有时是模糊的人影，有时是一个陌生的脸庞，还有时镜子里根本没有映出自己的身影。你知道吗？有人说镜子是阴阳界的通道。夜班护士小玲曾对同事低声说，特别是在医院这种地方，生死交替，阴气重得很，镜子最容易出事。这种说法听起来荒诞，但却让人无法完全忽视。毕竟医院本就是生与死的边界，而镜子更像是一扇通往未知的门。那晚刚刚调到旧楼值夜班的小韩第一次听到了这个传闻，他轻笑了一声，努力掩饰内心的紧张。别吓我了，我可不信这些。老护士看了他一眼，叹了口气，信不信随你，但记住，别一个人对着镜子发呆，尤其是半夜。走廊尽头的钟声响了，午夜12点整，小韩独自站在空旷的护士站，四周一片寂静，只有监护仪偶尔发出的滴滴声回荡在耳边。他看了看墙上的镜子，忍不住打了个寒战。那是一面普通的镜子，却在灯光的映衬下显得格外冰冷，仿佛有无数双眼睛藏在镜面后，默默注视着他。不过是镜子罢了，他低声自言自语，转身开始巡查病房。但他不知道，那个夜晚将彻底改变他的生活。小韩的脚步在空荡的走廊上回响，鞋底与地板的摩擦声格外清晰，每一步都像是敲击在他的心头。作为刚入职的新手护士，他还不太习惯这种夜班的寂静。白天的医院喧嚣热闹，病人、家属和医护人员来来往往，而到了夜晚，整个空间却像被掏空了一样，只剩下冰冷的灯光和无尽的空虚。没什么好怕的，他轻声自我安慰，紧了紧身上的白袍。小韩的任务是巡查旧楼的几个病房，这栋楼已经很少使用，只有极少数的病人会被安排到这里。走廊尽头的灯光总是忽明忽暗，像在暗示着什么。他拿起手中的记录本，强迫自己专注于工作，避免胡思乱想。走到第3间病房时，小韩听到了一阵轻微的声音，像是什么东西划过玻璃，又像是低低的叹息。他停下脚步，心跳微微加快，转头朝声音传来的方向望去。谁在那里？他试探性地问了一句。声音在走廊里显得有些空洞，没有人回答，只有风轻轻拂过，带起一丝寒意。他走到窗边，低头看了看外面的庭院，除了树影摇曳，一切如常。可当他抬起头时，却猛地发现窗玻璃上有一层模糊的雾气，而雾气中央似乎有一道浅浅的手印，可能是白天留下的。他摇摇头，试图用理智解释这一切，但心底的不安却挥之不去。他继续往前走，走廊尽头是一间更衣室，门微微敞开着，里面的灯光昏暗，仿佛随时会熄灭。小韩本不需要进去，但那扇敞开的门让他心中隐隐有些不安，就像一个等待被揭开的秘密。检查一下就好。他握紧手中的记录本，推开了门。更衣室里空无一人，几排储物柜整齐地排列着，空气中弥漫着一股淡淡的霉味。最引人注目的是墙上的一面大镜子，镜子有些陈旧，边缘已经开始剥落，反射出的光线显得扭曲而诡异。
小韩的目光被镜子吸引住了，他站在镜子前，看到自己的倒影显得比平时更加苍白，眼神里透着一丝疲惫。只是普通的镜子，他对自己说，转身准备离开。然而就在他转身的一瞬间，他分明感觉到镜子里的自己似乎没有跟着动作，而是站在原地，直勾勾地盯着他的背影。一股凉意从脚底窜上脊背，小韩猛地回头看向镜子，镜子里一切如常，他的倒影也和他的动作完全同步。是我太累了。他深吸一口气，努力平复心情，快步离开了更衣室。但当他走出门的瞬间，耳边仿佛传来了一句低不可闻的呢喃，别走。他僵住了，猛地回头，却发现更衣室的门已经关上了，里面安静的像什么都没有发生过。小韩摇摇头，逼着自己不去多想，可他不知道，这仅仅是一个开始。午夜的钟声在医院里回荡，仿佛为这片寂静增添了一种不祥的节奏。小韩努力让自己的呼吸平稳下来，但胸口的压迫感却挥之不去。他想起刚才更衣室里的镜子，心中隐隐觉得不对劲，但又无法说清具体哪里出了问题。别自己吓自己，他低声自语，强迫自己继续巡查。走廊的尽头有一间废弃的办公室，门口挂着一块牌子，上面写着维修中，请勿入内。这间房间很久没人使用了，但小韩隐约看到门缝里透出一丝微弱的光，难道有人进去了吗？他心里一紧，犹豫了一下，还是走了过去。推开门的瞬间，空气中弥漫着一股潮湿的霉味，灯光昏暗的几乎无法照亮整个房间。房间里陈设简单，只有一张桌子和几把椅子，墙角还堆着一些废弃的医疗器材。最显眼的是房间中央那面巨大的镜子，这面镜子与更衣室的镜子不同，它嵌在墙上，占据了整整一面墙壁。镜面异常光滑，却反射出一种奇怪的冷光，让人不自觉地想离得远一点。小韩站在门口，迟疑了一下，还是走了进去。他四处张望了一圈，确认房间里没有其他人。可当他转头看向镜子时，却猛地愣住了。镜子里，他的倒影显得有些模糊，像是被一层薄雾笼罩着。而在他的倒影身后，隐约有一道黑影，轮廓模糊，但可以看出是一个人形，正静静地站在那里。小韩的心跳瞬间加速，他猛地回头，却发现身后空无一人。他再次看向镜子，那道黑影依旧在那里，甚至比刚才更清晰了一些。他没有脸，只有一个模糊的轮廓，但那种沉默的注视感让小韩几乎喘不过气来。这不可能，他喃喃自语，声音颤抖着。他伸出手，试图触碰镜面，指尖刚刚靠近，镜子里那道黑影却突然向前移动了一步。啊！小韩尖叫一声，猛地收回手，踉跄着后退几步，撞到了身后的桌子。他的手心冰凉，背后已经被冷汗浸湿。他盯着镜子，眼睛一眨不眨，却发现那道黑影已经消失不见了。镜子里只剩下他自己的倒影。是我看错了吗？他捂着胸口，试图让自己冷静下来。可是那种被注视的感觉却没有消失，反而变得更加浓烈。小韩迅速离开了房间，关上门的瞬间，他忍不住回头看了一眼。透过门缝，他仿佛看到镜子里有一张模糊的脸，正对着他微微一笑。他的手一抖，门啪的一声关上了。走廊的灯光依旧昏暗，而他的心脏就像是要跳出胸腔。这地方真的不对劲，他低声说，脚步不由自主地加快，试图远离那间房间。但他不知道，那面镜子已经盯上了他。而他的夜晚远未结束，夜色愈发浓重，医院的走廊仿佛被沉重的黑暗吞噬。小韩的脚步声在空荡的空间里回响，他的心跳依旧不规律，仿佛有某种无形的力量在牵引着他向前。他忍不住回头看了看，走廊的尽头依旧寂静，只有偶尔传来的风声让他觉得更加孤单。他停在了洗手间门前，夜班的护士们通常会在这里稍作休息，洗个脸，清理一下疲惫的神情。小韩推开门，走了进去。洗手间内昏黄的灯光散发出一股让人压抑的气息，墙壁上挂着一面镜子，镜面微微泛黄，反射出他的身影。小韩走到水池前，低头洗了把脸，试图清醒一些。
水流拍打在他的脸上，带走了些许的疲惫感。当他抬起头时，镜子里却不再是他熟悉的面孔，他的倒影依旧在那里，但他似乎没有同步他的动作。镜中的他依然低着头，仿佛在沉思。小韩愣了一下，心头掠过一丝不安，猛地转过头去。然而洗手间里空无一人，是我太累了。他深吸一口气，尝试安慰自己，转回身准备离开。但就在他转身的那一瞬间，他的倒影却缓缓抬起了头。镜中的他眼神空洞，脸上没有一丝表情，他的嘴唇微微张开，似乎在说些什么，但小韩听不清楚。他的心跳骤然加速，眼前的景象仿佛不再属于他自己。你在看我？镜中的他开口了，声音低沉而沙哑，仿佛从远处传来。小韩的脊背瞬间被一股寒意笼罩，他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目光死死地盯着镜子里的自己。不，他低声说，眼中充满了恐惧。这不可能。镜中的他忽然露出了一丝笑容，那笑容诡异扭曲，像是某种恶意的暗示。他的眼神没有丝毫温度，反而带着一种令人毛骨悚然的冷漠。小韩的心跳已经无法控制，仿佛要跳出胸腔，他的双手开始微微颤抖。他转身想要逃离这个令人窒息的空间，但当他走到门口时，镜中的他却发出了一个低沉的笑声，声音在洗手间内回荡，仿佛在嘲笑他的无力。你想逃吗？镜中的他轻声问，声音中带着不容抗拒的威胁。小韩猛地推开门，跌跌撞撞地冲了出去，身后传来镜中他那刺耳的笑声，仿佛在他的耳边回响不绝。他不敢回头，拼命加快脚步，跑向走廊尽头，想要远离那面镜子，远离那张不属于他的脸。然而当他穿过走廊回到护士站时，他的心中却突然浮现出一个更恐怖的念头，镜子里的人是不是已经不再是我？他紧握着手中的记录本，浑身发冷，意识到自己已经无法从这场夜梦中逃脱。他开始怀疑镜子里的一切是否真的只是幻觉，还是某种无法逃避的命运正在一步步逼近他。那一刻，他的内心开始动摇，恐惧和不安像潮水一样涌上心头。他知道这一切并非偶然，那面镜子似乎早已在等待他。小韩回到护士站时，已经是凌晨2点，医院的走廊依旧寂静，空气中弥漫着消毒水的味道，仿佛整个空间都被某种无形的力量笼罩。他感到一种前所未有的压迫感，仿佛有无数双眼睛在黑暗中盯着他，等待着他做出下一步的选择。他坐回到护士站，尽力让自己冷静下来，试图整理思绪。然而镜子中的那道黑影，镜中他的那张陌生的脸，还有那个低沉的笑声，始终萦绕在他的脑海里。他的手指微微颤抖，眼睛不自觉地又扫向了走廊尽头的那面镜子。那是一面普通的镜子，挂在护士站旁的墙上，平时没什么特别之处，但此刻在他的眼中，它仿佛变得异常巨大，仿佛要吞噬一切。小韩不由自主地站起身，走向那面镜子，他的心跳加速，仿佛每一步都带着某种无法抗拒的力量。他站在镜子前，注视着自己的倒影，试图从中寻找一丝安慰。然而当他的眼神与镜中的自己对视时，心底的恐惧却再次涌了上来。镜中的他依旧是那个苍白的面孔，眼神空洞，仿佛失去了所有的生气。但这一次，他的嘴角微微上扬，露出了一丝诡异的笑容。小韩的心脏猛地一跳，他感觉到一股无法言喻的寒意从镜子中传来，像是有某种东西正在向他靠近。他的手不由自主地伸向镜面，指尖几乎触碰到冰冷的玻璃。就在这时，镜中的他突然开口了，声音低沉而沙哑，你终于来了。小韩的身体猛地一僵，心脏几乎停止了跳动，他的眼睛死死盯着镜子中的自己，嘴巴张开想要说些什么，但却发现自己无法发出任何声音。你以为你能逃得掉吗？镜中的他继续说道，声音中带着一种不容置疑的威胁。你已经被选中了。小韩的双腿开始发软，几乎站不住了。他的脑海中一片混乱，无法理解这一切究竟是怎么发生的。镜子里的他似乎在慢慢逼近，
脸上的笑容变得越来越狰狞，眼神中充满了冰冷的恶意。你不该来到这里，镜中的他轻声说道。你不该看到我。小韩猛地后退，几乎摔倒在地，他的心脏剧烈跳动，几乎要从胸腔中跳出来。他拼命转身，想要逃离那面镜子，但就在他转身的一瞬间，他听到了一声低沉的呼唤，小韩。那声音仿佛从镜子里传来，带着一种无法抗拒的吸引力。他的身体不由自主地停了下来，脑海中的理智告诉他应该逃跑，但他的脚步却像是被某种力量控制，无法动弹。小韩声音再次响起，这次更加清晰，仿佛就在他耳边。他的心脏剧烈跳动，眼前的景象变得越来越模糊。他感到一股无法抵挡的力量正把他拉向镜子，仿佛镜面背后藏着某种深渊，等待着他的到来。他终于挣脱了那股力量，猛地转身，拼命冲向走廊的尽头。他不敢回头，不敢再看那面镜子。他的脚步越来越快，几乎是奔跑着穿过空旷的走廊，直到他最终冲进了护士站。他跌坐在椅子上，喘着粗气，眼中充满了恐惧。他不敢再看任何镜子，甚至不敢再去看医院的任何一面玻璃。他的手心已经被冷汗浸透，脑海中充满了那个声音，那个在镜中呼唤他的声音。他知道，他已经无法摆脱这场噩梦。镜子里的他已经不再是他自己，而是某种无法言喻的存在，正一步步拉扯着他进入未知的深渊。小韩的夜班变得越来越难以忍受，每当他靠近医院的走廊时，那种令人毛骨悚然的压迫感便会不自觉地涌上心头。他试图将自己从恐惧中解脱出来，但每次接近镜子时，那股无法抗拒的吸引力便像是无形的锁链，将他牢牢捆住。他知道自己已经深陷其中，无法逃脱。这晚，医院的气氛尤其诡异，走廊里的灯光开始闪烁，偶尔会突然熄灭，带来一阵短暂的黑暗。小韩每走一步，心跳便加速一分。他不敢独自一人待在护士站，决定去检查一下急诊科，换个环境或许能让他稍微冷静下来。走进急诊科时，空荡的走廊和寂静的病房让他感到一阵不安。这里的病人少，只有几个深夜值班的医护人员。小韩的目光无意识地扫过急诊科的角落，忽然他的眼睛停留在了那面挂在墙上的镜子上。这面镜子与之前他见过的不同，它显得更加古老，镜框上刻着一些奇怪的符号，镜面反射出的光线也不再是清晰的，而是模糊的，仿佛有一层薄雾覆盖着。小韩的心跳再次加速，他感到一股无法言喻的吸引力将他拉向那面镜子。他试图移开目光，但那种无法抵抗的诱惑让他的脚步不自觉地向前迈去。他站在镜子前，凝视着自己的倒影。镜子里的他依旧是那个疲惫的面孔，但这一次他的眼神不再空洞，而是充满了某种深沉的痛苦。小韩突然意识到，镜子里的他似乎在向他求救。他的心猛地一沉，脑海中浮现出一个可怕的念头：镜子中的他难道不再是他自己吗？就在他深陷思考的瞬间，镜中的他突然开始扭曲，他的面孔逐渐变得模糊，眼睛变得越来越大，嘴巴张开，发出了一种不自然的笑声。小韩的眼睛瞪得大大的，几乎无法相信自己所看到的一切。你永远无法逃脱，镜中的他冷冷地说道，声音沙哑而诡异。你已经被我替代了。小韩的身体猛地一震，心脏几乎停止跳动。他想要后退，但他的双腿像是被定住了，无法动弹。镜中的他继续扭曲，脸上的笑容变得越来越狰狞，眼睛中的光芒越来越强烈。小韩感到一种前所未有的恐惧，仿佛整个世界都在崩塌。镜子里的他已经不再是自己，而是某种邪恶的存在，正在取代他的身份。你不该来到这里。镜中的他再次低声说道，声音中充满了冷酷的威胁。你已经不属于这个世界。小韩的思维变得混乱，眼前的景象仿佛在旋转，整个世界开始变得模糊不清。他努力想要挣脱那股拉着的力量，但他的身体仿佛被某种无形的力量束缚住，无法动弹。突然，镜中的他猛地伸出手，抓住了小韩的倒影。小韩感到一股冰冷的力量从镜子中传来，像是有无数根冰冷的手指抓住了他的心脏。
他的呼吸变得急促，整个人几乎无法承受那种压迫感。他拼命想要逃离，但无论他如何挣扎，镜子中的他始终紧紧抓住他的倒影，眼神中充满了恶意和冷笑。小韩的意识开始模糊，仿佛整个世界都被那面镜子吞噬了。就在他快要崩溃的瞬间，耳边传来了一声低沉的声音：你不该再看下去。他猛地回过神来，强迫自己从镜子中抽离。他转身拼命冲向急诊科的门口，他的双腿像是灌了铅，沉重的无法迈开步伐。但他的脑海中只有一个念头：离开这个地方。他终于冲出了急诊科，喘着粗气站在走廊中，眼中充满了恐惧。他知道自己已经深陷这场无法逃脱的噩梦。镜子里的他早已不再是他自己，而是某种邪恶的存在，正在一步步吞噬他的灵魂。他回头看了看那扇急诊科的门，心中涌起一股强烈的不安。他知道镜子中的扭曲身影已经开始在他的世界里蔓延。小韩的身体几乎无法承受那种恐惧的压迫感，他的双腿如同灌了铅一般沉重，无法动弹。他感到自己的意识在渐渐模糊，仿佛整个世界都在崩塌。镜中的他的眼睛深深地盯着他，带着一种无法言喻的恶意。那双眼睛不再是他熟悉的眼睛，而是某种完全陌生的、充满冷漠和痛苦的眼神。你不该再看下去。镜中的他的声音再次响起，低沉而沙哑，带着一股无法抗拒的威胁感。小韩的心脏剧烈跳动，几乎要从胸腔中跳出来。他的意识开始混乱，脑海中的思绪像是被一股无形的力量撕扯成碎片。你已经不属于这里了。镜中的他继续说道，声音变得更加清晰，仿佛来自某个遥远的深渊。你已经被我替代。那一瞬间，小韩的内心仿佛被什么东西撕裂。他猛地回想起那些日子里，自己总是感到有些不对劲，总是觉得自己被某种力量压迫，总是觉得自己在这个医院里不再是自己。他的生活变得越来越荒诞，他的记忆开始变得模糊，仿佛他的一切都在悄悄地发生着变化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他终于忍不住低声问道，眼中充满了恐惧和疑惑。镜中的他笑了，那个笑容依旧充满了冷酷和恶意。你已经知道了，难道你还不明白吗？他的声音突然变得清晰且冷冽。你从一开始就已经被选中了，你所经历的一切只是为了这一天灵魂的交换。小韩的脑海中突然涌现出一连串的画面，那些不曾在他意识中显现的细节开始拼凑成一个完整的图景。从他第一次遇到那面镜子开始，一切的异象、奇怪的感觉、不断的恐惧，仿佛一切都指向了这个结局。他终于明白了，他从一开始就被那面镜子选中，作为一个替代品，他的灵魂被悄无声息地取代。镜中的他正是那个取代他的存在，而他自己已经不再是他自己，而是那面镜子里的恶灵的替代品。你，小韩哽咽着，声音颤抖，我到底是谁？我到底做了什么？镜中的他的笑容渐渐加深，仿佛享受着他的痛苦。你什么都没做。他的声音变得异常冷漠，你只是一个迷失的灵魂，走进了这面镜子，你从一开始就注定要被替代。小韩的心脏几乎停止跳动，他开始意识到自己无法再回到过去。他的生命，他的记忆，他的一切已经被那面镜子吞噬。他不再是那个曾经充满活力的年轻护士，而是一个被无形力量操控的存在。他的灵魂已经被交换，而他所看到的一切只是那面镜子为他编织的幻想。我不甘心，小韩低声呢喃，眼中充满了绝望。我还想活下去，你无法逃脱。镜中的他冷冷地说道，你已经是我的一部分。小韩的意识变得愈加模糊，眼前的景象开始变得扭曲。他试图挣扎，但他的身体像是被锁住了，无法动弹。他感到一股强烈的吸引力从镜子中传来，仿佛整个世界都在向他逼近。他的身体开始渐渐融入镜面，而镜中的他慢慢地浮现出一个更加清晰的面孔。这是你的命运。镜中的他低语，声音如同冰冷的刀锋，你将永远属于我。小韩的最后一丝意识被吞噬，他的灵魂被那面镜子彻底夺走，他的身影消失在镜面中，变成了一个空洞的倒影。而镜中的他
终于从中走了出来，取代了他的位置。从此，医院的走廊中再也没有小韩的身影，只有那面古老的镜子静静地挂在那里，等待着下一个被选中的灵魂。